凌晨5點半，新北市一棟老公寓的廚房燈先亮了。一位印尼籍的家庭看護輕手輕腳燒好熱水，備好藥，走進房間，幫床上的阿公翻身、拍背、換尿布。6點半餵早餐，8點推輪椅下樓曬太陽，中午打理全家的午飯，下午陪復健、量血壓、記錄大小便。晚上9點，阿公睡了，他才第一次真正坐下來，跟印尼的孩子視訊10幾分鐘。半夜阿公咳了3次，他就起來3次。自從阿公裝了鼻胃管，他的夜就切得更碎。灌食、拍痰、翻身，鬧鐘固定設在凌晨2點和4點。這不是哪部電影的橋段，而是台灣多家媒體貼身採訪過的無數家庭看護共同的一天。我們只是把那些公開報道改述出來。他的月薪2萬元上下，而且因為家庭看護至今不適用勞基法，休不休假很多時候要看雇主的臉色。運氣好的，雇主把他當自家人，逢年過節包紅包，出遊訂房會多訂他的一間。運氣差的，一個月休不到1天，手機被限制，護照被仲介收走保管。這2種版本都在公開報道裡出現過，而且常常出現在同一條街上。在那些報道裡，這2萬元的去向也大同小異。前2年幾乎都在還出國前欠下的仲介費和貸款，第3年開始，每個月固定匯錢回家，撐起中爪哇鄉下一間有瓷磚地板的新房子，2個孩子的學費，婆婆的醫藥費，一個看起來不划算的選擇，被幾十萬人重複做了30年。這件事本身就值得認真對賬，而且這不是台灣人的自我感覺良好。在雅加達和河內的勞務公司門口，想去台灣的隊伍越排越長，想去日本的隊伍肉眼可見的變短。這是東南亞媒體這幾年自己報道出來的風向。同一個晚上，韓國的最低月薪折合新台幣將近5萬元，日本大約4萬元。單看數字，台灣輸得很難看，可是勞動部的統計就擺在那裡。2025年，在台灣的移工衝破80萬大關，來到82萬人以上，還在創新高。薪水明明輸日韓，80萬人為什麼死守台灣？先把答案放在最前面，因為這個問題的核心就是薪水那個數字會騙人。真正決定80萬人去留的是4本賬。第一本，扣掉仲介費、生活費、匯率之後實際存得下來的錢。第二本，一個人可以合法待多久的年限。第3本，生病的時候看不看得起醫生。第4本，下班之後這個社會有沒有把你當人。接下來3個都登上過台灣媒體版面的真實故事，會把這4本賬一頁一頁翻開。第一個故事關於一座車站，第2個故事關於9聲槍響，第3個故事關於一場悲劇之後台灣人說出口的一句原諒，最後那一個可能会改變你看這座島的方式。先把方法說清楚，這支影片裡的每一個案件，每一個數字都來自公開報道和官方統計，可以查證。我們不編故事，只是把散落在30年新聞紙堆裡的事實重新排好順序。第一個故事要從一座車站講起。台北車站的大廳，黑白相間的棋盤格地板，平日是旅客拖着行李箱匆匆走過的通道，可是一到星期日，它會變成另一個國家的客廳。印尼移工們席地而坐，鋪住野餐墊，攤開從北平西路買來的家鄉菜，薑黃飯、炸天貝、餐巴辣醬。有人互相編頭髮、擦指甲油，有人開着直播跟家鄉連線，有人排練傳統舞蹈，準備下個月社群的比賽，也有人只是靠着柱子睡一個難得不用被呼叫的午覺。這個畫面，台灣人今天看習慣了，但它其實是炒出來的。2012年，開齋節期間上萬名印尼移工湧進大廳之後，台鐵以維持秩序為由，在大廳拉起紅龍，禁止民眾席地而坐。誰都看得出來，那條線是畫給誰看的。輿論炸開，有人罵移工佔據車站，也有更多人反問，一群人安安靜靜坐在地上吃飯，到底妨礙了誰？爭論過後，紅龍收了，大廳留下來了。後來的發展，恐怕連台鐵自己都沒想到。開齋節那一天，北車大廳擠進上萬名穿着新衣的移工。近幾年，官方乾脆一起參與，慶祝活動就辦在大廳，官員上台用印尼語祝賀節日快樂。開齋節那天的大廳長什麼樣子？
報道裡是這樣寫的：清晨開始，穿着新衣的移工從桃園、新竹、彰化搭火車進來，頭巾燙得平整，見了面互相道賀，舉住手機自拍。鏡頭那一端是家鄉的媽媽，棋盤格地板上鋪滿墊子，像一片突然開出來的花田。10幾年前，網絡上罵他們佔據車站的留言隨處可見，現在點開同樣的新聞，最高讚的留言常常變成一句他們也是撐起台灣的人。風向的轉變沒有誰下令，它是一年一年一次一次擦肩而過磨出來的。車站東側的北平西路開滿印尼雜貨店、小吃店、匯款行和行李托運行，被叫做印尼街。台中車站正對面的第一廣場2016年正式改名東協廣場，整棟樓從小吃到卡拉 OK 都是東南亞的節奏。台北中山北路的聖多福天主堂，每個星期日的英語和他加入語彌撒擠滿菲律賓移工。附近的金萬萬名店城，一到假日就變成小馬尼拉。曾在四方報擔任總編輯的張正，後來開了一間東南亞主題書店燦爛時光，做過讓移工上電視唱歌的節目唱四方，又和一群人發起移民工文學獎，徵件語言是印尼文、越南文、泰文和菲律賓文，作品翻成中文出版。得獎的文字裡很多是看護在深夜的病床邊用手機一個字一個字打出來的。那些文字寫什麼？寫半夜抽痰的聲音，寫第一次領到薪水時盯着匯款單發呆，寫夢裡回到爪哇的稻田，醒來發現枕頭是濕的。這些作品讓台灣人第一次用移工的眼睛看台灣。原來我們的便利商店、醫院的長廊、過年的鞭炮聲，在另一雙眼睛裡是那個樣子。張正這些年反覆講一個觀念，我們改述他的意思：移工不只是勞動力，是活生生的人，需要母語，需要文化，需要被看見。非營利組織 140 替移工開中文課、理財課，取名叫移工人生學校。週日的教室永遠坐滿。再往生活的毛細孔看，台北清真寺的主麻日，桃園龍岡清真寺的開齋節，人一年比一年多，掛着清真認證的餐廳和便當店，從工業區一路開進了夜市。菜市場裡，一口流利台語跟攤販殺價的印尼看護早就不是新聞，有的看護陪了阿嬤10幾年，台語講的比新一代的台灣孩子還道地。這些細節堆起來，就是研究者說的社群厚度。一個印尼小鎮的年輕人來台灣之前，他的表子、鄰居、國中同學可能都在台灣待過。哪家仲介黑，哪個工業區加班多，哪個雇主好，出發前就打聽得一清二楚。30年累積下來的口碑網絡本身就是一種基礎建設。而日本和韓國的東南亞社群歷史比台灣短，密度也比台灣稀。當然，韓國的鞍山、日本的大泉町也有移工和外國人聚落，但差別在位置和姿態。在韓國，19產業移工大多住在工廠旁的宿舍或偏遠農村，首爾跟他們無關。在日本，社會對外來者的禮貌裡始終帶着一層看不見的距離。而在台灣，東南亞是攤開來的，佔據首都車站大廳的，被寫進節慶行事曆的。一個人會不會留下來，不是只看他領多少錢，還要看他在這裡有沒有生活。這是4本帳裡的最後一本，歸屬感。我們先講它，因為它最常被忽略，卻在每一個決定去留的深夜裡發揮作用。第二個故事是一聲槍響，準確地說是9聲。2017年8月31日中午，新竹縣鳳山溪的河床上，一名27歲的越南移工阮國飛赤裸住上身，站在一輛警用巡邏車旁。他是所謂的失聯移工，脫離了原本的雇主，成了法律上的黑戶。警員到場，對峙衝突，短短12秒之內，9槍全部打進他的身體。他倒在河床上，過了很久才被送醫，最後不治。原警說他企圖搶巡邏車，拒捕。輿論一度兩極，有人力挺警察，也有人盯着密錄器畫面問，對一個沒有武器的人，9槍是不是太多？案件纏訟多年，法院最終認定執法有過失。案發後，阮國飛的父親從越南來到台灣，處理兒子的後事和漫長的訴訟。陪在他身邊奔走的是常年替越南移工服務的阮文雄神父。那個父親沉默的背影，
都留在當年的新聞畫面裡。這裡也要公平地說另一面，案子之後，警界內部關於用槍時機、對峙訓練、心理支持的檢討一路吵到今天。基層員警面對失聯移工查緝時的第一線壓力，也是真實存在的。把責任全部推給扣扳機的那根手指，同樣是一種偷懶。真正該被審判的是把一個年輕人逼到河床上的那整條鏈，而那條鏈的起點在他出國之前就拴上了。在越南中北部的鄉下，出國是一整個家族的投資決策，誰家的孩子去了台灣，誰家去了日本，存折和新房子就是成績单。阮國飛背的不只是自己的夢想，是一整個家的槓桿。紀錄片導演蔡崇隆把整件事拍成紀錄片，片名就叫《九槍》。2022年拿下第59屆金馬獎最佳紀錄片。很多台灣人是在電影院裡第一次看完那段完整畫面，也第一次讀到紀錄片引用的阮國飛生前留在臉書上的文字：想家，想存錢，想回去蓋房子。跟大廳裡任何一個移工沒有二樣。九槍的鏡頭拆開的是一條許多越南移工都走過的路。出國之前，家裡先背債。越南到台灣的中介行情長期在4000到6000美元之間，折合新台幣10幾萬到將近20萬。很多家庭是抵押田地，跟親戚借貸湊出來的。到了台灣，底薪扣掉中介的每月服務費、贍宿費、家鄉的貸款利息，前1-2年幾乎存不到錢。更關鍵的是，台灣的移工原則上不能自由轉換雇主，要麼雇主點頭，要麼符合特定條件。這道鎖，美國國務院的人口販運報告和人權團體點明了很多年。一旦碰上遏制雇主，或者想走卻走不了，逃跑就從一個違規選項變成一個經濟選項。黑工的時薪常常比合法的還高。到2024年，台灣的失聯移工已經逼近9萬人，這是制度自己養出來的影子人口。這9萬人活在縫隙裡，不敢看醫生，因為健保早就停保；不敢報案，因為先被查的會是自己。有些女性在失联期間生下孩子，孩子報不了戶口，成了無國籍寶寶，靠民間團體收容。這些都是台灣媒體追蹤多年的題目。順帶一提，官方用語這些年悄悄變了，從逃逸外勞變成失聯移工，2個詞指的是同一群人，溫度差很多。用語的變化就是台灣社會態度變化的化石。講到這裡，你可能覺得台灣很不堪，但把鏡頭拉開，這不是台灣獨有的病。日本的技能實習制度從1993年上路，名義是技術移轉，實際上長期充當廉價勞動力的水管，連日本官方的檢討會議都不再否認。日本法務省統計，光是2023年就有9753名技能實習生從工作單位失蹤，創下歷史新高。2022年初，一段越南實習生在岡山一家營造公司被同事毆打長達2年的影片流出，肋骨斷過，牙齒斷過，逼得日本社會直視這套制度的黑暗面。韓國的非法滯留外國人2023年已經超過40萬，規模比台灣的失聯移工大得多。然後是那個冬天，2020年12月的寒流夜，柬埔寨女工努恩·索克亨被發現死在京畿道抱川市一座用塑膠布搭起來的溫室宿舍裡。驗屍報告寫的是肝病，但讓韓國社會羞愧的是，那間宿舍沒有暖氣。他在韓國辛苦工作了4年多，存折裡有錢，人卻死在零下10幾度的塑膠布底下。阮國飛的9槍逼台灣直視仲介債務和警察用槍，索克亨的死逼韓國直視移工宿舍，岡山的影片逼日本直視整個技能實習制度。3個國家，3道傷口，沒有誰是天堂。移工不是不知道台灣有問題，他們是把3個國家的賬攤開來比，然後用腳投票。投票的結果寫在統計裡。疫情之後，台灣的移工人數強力反彈，2023年、2024年連續創下新高。同一段時間，日本端出新制度，韓國擴大名額，都沒有擋住這條往台灣走的曲線。那我們就把賬真的攤開來算，這是第2個故事留下的作業，也是這支影片的核心對賬。先看台面上的數字，台灣2026年1月1日起，基本工資調到每月29500元，時薪196元，產業移工適用。家庭看護不在勞基法裡，行情大約2萬元起，而且這個數字的歷史很難看，
從1997年起凍在15840元整整18年，2015年才掉到17000元，2022年8月再掉到2萬元，漲得比什麼都慢。韓國2026年最低時薪10320韓元，換算月薪約215萬韓元，折合新台幣大約49000元，賬面上是東亞最漂亮的。而且10年前他的時薪還只有6470韓元，一路暴力調漲上來。日本2025年度的最低時薪全國平均站上1100日元，月薪約19萬日元，折合新台幣4萬元上下。在日本工作的外國勞工總數已經超過230萬人。到這裡為止，台灣墊底，沒有懸念。但現在開始扣第一刀，仲介費。越南人去日本技能實習的行情長期在5000到8000美元，是全世界出了名的貴。去台灣大約4000到6000美元。韓國因為採用政府對政府的僱用許可制，就是所謂的 EPS， 全部費用常常不到1500美元，賬面上是模範生。可是韓國那扇門有2道門檻，先考 EPS TOPIK 韓語考試，再進入近乎抽籤的等待名單，報名人數常常是名額的好幾倍，等1年2年未必輪得到。2024年韓國把19名額擴大到史上最高的16萬5千人，聽起來很多，但要分給越南、印尼、菲律賓等16個來源國，還是杯水車薪。而且開放的主要是製造業、農漁業，要的多半是年輕男性。日本這邊特定技能簽證要考日語和技能測驗，借戶更有額外的語言要求。台灣呢，不考語言，名額最大，速度最快，報名到出發常常不到半年。對一個急着翻身的家庭來說，時間就是錢。第二刀，匯率。日元對美元從2020年前後的103一路貶到2024年一度跌破160。對一個寄錢回家的越南工人來說，等於薪水無聲無息蒸發了將近30%。這幾年越南媒體反覆報道年輕人棄日本改投他國，不是不愛日本，是匯率先背叛了他們。越南每年送出國的勞工超過15萬人，日本和台灣常年包辦前2名，而風向正在移動。第三刀，生活費。東京、首爾的房租物價是出了名的，日本實習生扣完宿舍、水電、稅金和社會保險，實拿12萬到14萬日元是常態，折合新台幣25000到29000。台灣的工廠宿舍法定膳宿費每月最多扣2500元。更關鍵的是加班，台灣製造業的加班文化對本地勞工是壓力，對想盼錢的移工卻是機會。平日加班費 1.34 倍起跳，假日更高，加好加滿之後，產業移工實拿35000到4萬多，是普遍現象。報道裡的工廠、宿舍走廊貼着搶加班的排班表，假日加班的名額有時候要用抽的。這種場景台灣人看了皺眉，移工看了搶着簽名。同一張班表，2種人生的重量。3刀扣完你會發現3個國家的淨儲蓄咬得非常近，台灣甚至常常反超日本。有研究估計，在台移工每年匯回母國的錢總額在上千億元新台幣之譜。然後是年限這本賬，日本技能實習3到5年，特定技能1號上限5年，不能帶家人。韓國191依次最長4年10個月。為什麼是這個奇怪的數字？因為依照韓國制度，連續居留滿5年就有資格申請永住，4年10個月就是精心設計來讓你永遠差2個月的。台灣產業移工最長12年，家庭看護最長14年。2016年還修法取消了做滿3年必須出國1日的規定，替移工省下一筆重新入境的仲介費，把年限乘進去算總賬。結論很反直覺，月薪的排名是韓、日、台。扣完3刀之後，淨儲蓄的排名常常變成台韓並列，日本墊底，而把12年、14年裡能存下的總數算出來，台灣常常是第1名。這就是標題那個問題的第一層答案。薪水輸日韓，是因為你只看了1年，移工看的是12年。還有第2層答案，更簡單也更殘酷。對一個印尼的女兒、越南的長子來說，真正在比較的從來不是台日韓3個選項，而是出國跟不出國2個選項。留在家鄉1個月存不到1000元，出國1個月存2萬元。這道算術沒有懸念，
而在所有推得開的門裡面，台灣是最快、最穩、待得最久的那一扇。接着是健保這本賬，移工在台灣一律納入全民健保，每個月自付幾百元，感冒看診幾百元，產檢、生產、開刀、重大傷病都有給付。媒體報道過移工在台灣洗腎、接受癌症治療的案例，自付額低到讓同鄉不敢置信。這在移工母國的社群網絡上是被反覆傳送的台灣傳說。除了健保、合法產業移工，還有勞保和職災保障、斷指、燙傷這些工廠裡最常見的意外，理賠找得到門，出了事不是只能自認倒霉。仲介費這件事還有一個進行式的戰場。印尼政府2021年起推動零付費政策，要求機票、簽證、訓練這些成本改由雇主負擔。台灣的雇主和仲介跳腳，兩邊政府談談停停，但全世界的方向已經很清楚，往雇主付費的模式移動。誰先做到，誰就在搶工人的大戰裡多拿一張牌。最後一刀是工種本身。韓國長期不開放外籍家庭看護，2024年首爾試辦引進100名菲律賓家事幫傭，結果每月折合新台幣5萬多元的費用，讓首爾家庭大喊請不起，制度至今卡在原地。日本的介護要先過日語關，對數十萬印尼、菲律賓的女性來說，台灣不是選項之一，台灣是唯一真正打開的那扇門，而門的這一邊是2025年正式進入超高齡社會的台灣，65歲以上人口超過20%，20多萬名家庭看護，實際上撐住了台灣長照最深的缺口。台灣的2萬元很低，低到不合理，這筆賬前面罵過，後面還要再罵。但先看他們身後的參照系，在中爪哇的鄉下，一個小學老師的月薪折合新台幣不到1萬元。在越南中部那些被叫做出國村的地方，村裡最漂亮的2層樓房，很多就是在台灣1小時加班加出來的。順帶一提，雅加達直飛台北5個多小時，比飛首爾近了快2小時，機票更便宜。想家的時候，這件事比想象中重要。錢不是不重要，錢很重要，重要到不能只看月薪的標價，要看最後匯回家的那個數字。而在那個數字上，台灣沒有輸。在關於移工的報道裡，你會反覆看到同一種人生規劃：3年一輪，第1輪還債，第2輪蓋房子，第3輪存孩子的學費和自己回鄉開小店的本金。台灣的12年、14年容得下這種3輪的人生，韓國的4年10個月只容得下1輪半，日本的技能實習常常連1輪都跑不完。還有一個細節很少人講，韓國允許雇主從薪水裡扣住宿費，但農漁業的宿舍常常就是索克亨住的那種溫室和貨櫃，錢照扣，暖氣沒有，這筆也要記在賬本上。同樣在搶人的還有香港和新加坡，香港外傭的法定月薪折合新台幣2萬元上下，跟台灣打平，但規定必須與雇主同住，約滿離境的規矩綁得更緊。新加坡連最低工資都沒有，全看雇主開價。把這2個華人社會放進來比，台灣看護的條件依然站得住腳。在整個東亞的照護市場裡，台灣不是出價最高的買家，卻是把門開得最大、規則寫得最清楚的那一個。把時間軸拉長，你會看得更清楚，台灣這套制度是怎麼一路被撞出來的。1989年，政府為了14項建設的工程缺工，正式引進第一批泰國移工，北二高的橋墩、台北捷運的隧道裡都有他們的汗。1992年就業服務法通過，民間工廠和家庭開始合法聘僱，30幾年下來，累積成今天的82萬人，印尼約30萬，越南27萬上下，菲律賓約15萬，泰國約7萬，而制度的每一次修正幾乎都對應1到8。2005年8月，高雄捷運的泰國勞工宿舍爆發大規模抗爭，揭開克扣工資與粗暴管理的內幕。時任勞委會主委陳菊為此請辭。那場風暴之後，勞動檢查才開始長出牙齒。2016年，印尼漁工蘇普利揚托死在台灣遠洋漁船福次群號上，案件一度草率簽結，監察院糾正後才重啟調查。境外聘僱的遠洋漁工不適用勞基法，薪資遠低於岸上。2020年，美國勞動部更把台灣遠洋漁獲列入強迫勞動制品清單，這是台灣至今沒有結清的一筆賬。2017年12月，桃園蘆竹細卡公司的違規組合屋宿舍大火，
6名越南移工葬身火場。2018年4月28日，平鎮敬鵬工廠大火，6名消防員殉職，2名移工罹難，宿舍與廠房共構的問題被推上台面，法規才跟着修。2021年6月，疫情中的苗栗縣政府對移工發出禁足令，只限移工，不限本國人。電子廠宿舍一間擠10幾個人的畫面同時曝光，被輿論批評是歧視。中央出面後才鬆綁，這些都是公開記錄。攤開來看，台灣的移工制度史，一半是進步史，一半是道歉史。而這一切的底層邏輯，是台灣從第一天起就把移工定位成客工，補充性人力，用完要走。白領外國人有居留、永居、規劃的梯子可以慢慢爬。藍領移工30年來只有期滿返國4個字，同樣是外國人。2種天花板，直到2022年，藍領頭上這塊板子才第一次被鑿開。每隔2年，移工團體會走上凱道大遊行，訴求30年如一日，自由轉換雇主，家事服務法，最該改而還沒改的就是這2件事。第一件，家庭看護至今不適用勞基法，專門保障家事勞工的家事服務法，在立法院一躺就是20年。勞團的訴求其實很簡單，家庭看護也該有基本工資保障，雇主端則擔心負擔不起，政府卡在中間，一卡又是好幾年。第二件，仲介的每月服務費，第1年每月1800元，第2年1700元，第3年起1500元，按月從薪水裡扣，全世界少見，等於移工一邊工作一邊持續付費給當初把他帶進來的人。政府2007年成立過直接聘僱聯合服務中心，想讓雇主繞過仲介，但程序繁瑣，語言不通，使用率始終低迷。缺工是逼台灣改革的另一只手。台灣的生育率常年在全球最低的一群，勞動人口每年淨減少，製造業搶不到人，長照的需求更是用海嘯的速度逼近。留才久用方案說穿了不只是善意，是台灣終於算清楚自己其實離不開這82萬人。但同一套制度也在2022年4月30日轉了一個大彎，移工留才久用方案上路，在台工作滿6年，薪資達標的移工，產業類每月3萬3，零元，家庭看護2萬4，零元就能轉成中階技術人力，從此不受12年、14年的年限限制，而且在中階職位做滿5年，薪資達到門檻，可以申請永久居留。到2025年，已經有超過3萬名移工完成轉換。換句話說，路真的通了，而且勞動部的態度很清楚，要把這個數字繼續往上推，一年數萬人的規模。對照組是白領，這幾年台灣為了搶外國工程師和專業人才，就業金卡發得飛快，而藍領移工的這張門票是用30年的等待換來的。快與慢之間，就是這個社會對2種外國人的真實態度。好在方向終於對了，這是台灣移工政策30幾年來第一次把話說完整。你可以留下來，不只是來工作，是留下來生活。不過要冷靜補一句，競爭對手沒有睡覺。日本已經通過新法，要用育成就勞制度取代惡名昭彰的技能實習，預計2027年上路，開放轉職，放寬限制。韓國持續加碼19名額，也在檢討宿舍與定居政策。所謂死守台灣，從來不是無條件的忠誠。如果台灣的改革停下來，80萬人是會轉身的。畢竟從北二高的橋墩到科技大廠的無塵室，從遠洋漁船的甲板到加護病房旁的行軍床，台灣過去30年的經濟成績單上一直有着82萬人的隱形署名，只是簽名的墨水太淡，很多人假裝沒看見，把這82萬人全部抽走一天，台灣的產線、漁港和病房會在24小時之內知道疼。最後一個故事發生在2003年2月，主角是一位很多台灣人都認識的作家劉俠，筆名杏林子。《生之歌》的作者，伊甸社會福利基金會的創辦人，12歲起被類風濕性關節炎折磨，關節一個一個壞掉，手指變形到握不住筆，還是在輪椅和病床上寫出了幾百萬字，鼓勵了整整一代台灣人。照顧他的是一位印尼看護，媒體叫他維納。2月7日凌晨，長期過勞、精神崩潰的維納在恍惚中攻擊了劉俠，劉俠傷重，隔天過世，61歲。消息傳出，
全台灣都在等劉俠家屬開記者會，等憤怒，等求償，等社會對移工的全面撻伐。結果劉俠的家人做了一個讓整座島安靜下來的決定，他們選擇原諒。他們公開說，維娜也是受害者，一個人全年無休照顧重病的劉俠，累到崩潰，思鄉到崩潰。真正該被檢討的是這個讓看護沒有休假的制度。維娜後來經過精神鑑定，確認案發當下精神失常，免於牢獄，被送回印尼。劉俠的家屬沒有求償，還為他祝福禱告。當年的報道記下一個細節，家屬在聲明裡不只說了原諒，還掛念維娜回到印尼之後的日子，請大家繼續為他禱告。一個失去至親的家庭，在最痛的那一周，先想到的是對方往後的人生。這件事發生在台灣，發生在2003年，比任何一份移工政策白皮書都早。這起事件是台灣社會第一次大規模討論外籍看護的休假、心理狀態和過勞問題、喘息服務、聘錢講習這些。後來的政策詞彙源頭都可以追到那個2月。多說一點劉俠這個人，你會更懂這件事的重量。他1982年創辦伊甸基金會，把一生獻給身心障礙者，一個自己終身需要被照顧的人，成立了照顧別人的組織。這樣的一個人，最後死於照顧者之手，命運殘忍到近乎荒謬。也正因為這樣，家屬那句原諒才傳到整座島都聽見了。他們等於替劉俠說完了他來不及說的最後一句話：愛與公義不能只留給台灣人。20多年過去，台灣的地方新聞裡反覆出現另一種畫面。告別式上，披麻戴孝跪在家屬最前排的是照顧阿公阿嬤10幾年的外籍看護。家屬受訪時說，他比我們更常陪在爸爸身邊，他就是家人。要理解這個畫面的重量，得懂一點台灣的喪禮文化。披麻戴孝是子孫的位置，是血緣的位置，把這個位置讓給一個外國看護，等於當着所有親戚的面宣布，他是我們家的人。沒有任何一份民調比這個動作更能說明台灣人心裡真正的答案。機場出境大廳，期滿返國的看護和雇主全家抱在一起哭成一團。阿嬤拉着他的手不肯放，說你要回來看我。這2年的新聞裡又多了一種主角，做了10幾年的看護轉成中階技術人力，雇主主動幫他跑流程，對着鏡頭說他早就是我們家的人了，這次是真的不用走了。這些畫面不是政府宣傳片，是一則一則有名有姓的真實新聞，隔幾個月就會出現一次。每年各縣市表揚模範勞工，得獎名單裡的移工面孔越來越多，台上的他們用中文致辭，講到阿嬤會哽咽，台下坐着專程來鼓掌的雇主全家。這種畫面你在韓國和日本的新聞裡很難找到對應物。這不是因為台灣人特別善良，而是10幾年的朝夕相處本來就會長出工資單以外的東西，制度給了時間，時間長出了感情。必須把話說清楚，家庭看護的2萬元月薪是台灣制度最丟臉的一頁。該罵的前面都罵了，這不是要用眼淚去蓋掉剝削，剝削就是剝削。但如果你要問薪水輸日韓，為什麼80萬人留在台灣，最後一塊拼圖就在這裡。在韓國的制度設計裡，你是勞動力，期限一到必須離開，差2個月都不行。在日本的制度語言裡，你是實習生，名義上你甚至不是來工作的。在台灣，運氣不好的時候，你會遇到克扣的仲介、過勞的班表，甚至像阮國飛那樣遇到最壞的結局。可是運氣好的時候，你是家人，吃同一桌飯，出遊的合照裡有你。阿嬤的告別式上，家屬把最前排的位置讓給你。一個印尼女孩可以在北車大廳過開齋節，可以用健保看醫生，可以在坐滿6年之後看見留下來的路，可以在異鄉被讓進家屬的行列。那他寄回家的就不只是錢了。回到開頭那位凌晨5點半起床的看護，星期天，如果他這一周爭取到休假，他會搭捷運到台北車站大廳的棋盤格地板上，朋友們已經鋪好墊子，擺出椰漿飯和辣醬，有人帶了吉他。他會先繞去北平西路，寄一箱東西回家，餅乾、感冒藥，給女兒的鉛筆盒，托運型的紙箱側面用馬克筆寫着他村子的名字，那個字跡跟30年來幾百萬個紙箱上的字跡疊在同一條航線上。寄完箱子，他會回到大廳，坐進朋友中間，把頭巾整理好，
拍一張今天的合照，笑聲混進車站的廣播聲裡，跟過去30年的每一個星期天一樣。2012年，這裡曾經拉起一條紅龍，現在開齋節的祝賀活動就辦在同一片地板上。薪水的數字，台灣輸給日本，也輸給韓國，這是事實，不必嘴硬。但把仲介費、匯率、加班、年限、健保，還有人跟人之間那本最難量化的賬全部攤開，80萬人用腳投出來的答案清清楚楚。他們不是死守台灣，他們是比較過之後選擇了台灣。這個選擇不是感恩，是精算。精算完之後，還願意把人生最好的10幾年放在這裡，這才是台灣真正該珍惜，也真正輸不起的東西。尤其在全球缺工的年代，搶人的早就不止日韓，連德國、加拿大都開始到東南亞找照護人力。第二個家這4個字，很快就會從一句溫情的形容，變成一種實實在在的國力。而台灣配不配得上這個選擇，要看那部躺了20年的家事服務法什麼時候通過，看那筆每個月從薪水裡扣走的服務費什麼時候檢討，看遠洋漁船上的那筆賬什麼時候結清，看下一次警察拔槍之前的那一秒，有沒有人想起鳳山西的河床。第二個家從來不是一句溫情的口號，它是一張成績單，上面有高分，也有不及格，而改考卷的筆一直都在台灣自己手上。